大家好，我是张泰山，然后给你一个新的资讯，3月31亚维的梦专辑演唱会，在台北的这个英文怎么念？我不会念。Legacy。什么 ？Legacy。然后记得哦，记得要多支持哦。3月31号，亚维的梦专辑演唱会在台北 Legacy 啊，在台北 Legacy 也是 Legacy 哦，来，你在 keep 咯。好，对，4、3、2。3月31号，亚维的梦专辑演唱会在台北的 Legacy。好，谢谢。嘿，大家好，我是 Nono， 这边跟大家推荐一下，3月31号亚维的梦专辑演唱会就在台北 Legacy， 在这边呢。兰坡老师在这边要跟大家推荐的是我们亚维的梦专辑演唱会，3月31号在台北的 Legacy。你以为我在看什么？我就是在看大字报，没错，这边有大字报。为什么要看大字报呢？要告诉你这个很重要，赶快去买票。还有一些票没有卖完哦，在这边你可以听到现场金曲歌后的歌声，最重要是支持原创音乐，最重要的是他的歌很好听。有一首歌叫《马杜那么辣》，我要吃大辣。大概有90%都是唱错的啦。去现场听，买票去现场支持，你就可以听到最棒的音乐哦。Rasunso na cola, no vuso qual, spon na vocal.